不要盲目的去拿这个药液往子宫里边哐哐你就打。今天说一下关于母牛的子宫炎症处理的方案啊。首先一点，炎症你先要区分它到底是隐性的炎症还是显性的炎症。如果你家的牛发情周期正常，但是说它也没有大量异常分泌物，这种先不要盲目的去拿这个药液往子宫里边哐哐你就打。为什么？隐性的炎症它是子宫内黏膜出了一些轻微问题，如果你大量的去打入这个药液，会造成子宫内部积液，最终反而恶化形成蓄脓了。这个牛你会发现完了，越干越废，它就永远也配不上了。那另外一个说，它如果发生了这种还是屡配不孕，但是我们又不能冲洗子宫怎么办？就打人工凝胶就行了，就通过输精的方式把它注到子宫里边去，凝胶修复它的内黏膜，不会有子宫残留的问题。那什么情况下需要打这个药液？主要针对于产后的那个母牛，它持续有恶露的现象，包括它发情过程中的你测那个排卵仪冲到了1000以上，同时有异常的一坨一坨的躺到地上一坨，或者说有严重的这种透明的液体往下边淌，跟撒尿似的，这种就代表子宫内部有积液了，需要治疗1个周期再配种。怎么治疗？首先一点就是把里边的脏东西先冲起来，建议使这种电动的子宫清洗器。第一个，它有出口，配合的这个清洗管，看前面是有侧孔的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后面5个孔，前面1个孔，让它这样360度的去冲它。你看拧开了之后，看这个水，它是全侧面的这样冲洗的过程中的目的是什么？它本来都有积液了，对不对？稀释里边的浓稠物，稀释完了之后，你需要把这2个头再倒一下，再把它通过直肠把握的方式插到这个子宫里边去，再托举，你再去拧开它的时候，它就不是往里冲了，它就往外抽了。抽的过程中，你还得拖着子宫来回的这么去摇摆按摩，把里边的那些脓状物稀释完之后再抽出来。抽完了还有别的动作要做，打消炎针最少得5到7天，同时还要配合缩宫素。子宫收缩了，脓状物稀释了，抽完了，下个经期再配种才行。而普通的排卵仪检测到发情第1天就600-700的那种，不用冲洗，咱们直接用这个保护剂就可以了。一定要分清具体的方案，才能够解决它的受孕问题。